劳动基金伫9月份大了749亿，甲1月到8月所赚的771亿，总额甲踏落去了。有网友讲，不如甲全部基金摕去买台积电，要较赢。劳动基金接标查过的备案，劳动部虽然经发声明驳回，不过歹消息一直来。9月劳动基金了749亿，甲1月到8月赚的771亿，超拢赔了，嘛互人怀疑劳动基金操作成绩。有网友讲，规期全部拢买台湾50大0050，或者是全部拢买台积电。其实我们对于投资都会有限制，它绝对是国内、国外。股票、债券、另类，全部都会做。敢若台积电一档2020年就起超过5成，若是全部的钱拢家寄落去，会当赚真侪钱。不过现实是劳动基金袂当安尼用。如果全压股市的话，是不是风险太大？对，没有错。好，那新冠肺炎这件事情呢，那其实在第1季的时候就造成了这个。其实不只是这个劳动基金，其实我相信所有的法人啊、个人户大概都是蒙受了相当大的冲击。劳动基金运用有限制，不过提示全国人民赚的辛苦钱，赚的了的恐惊嘛袂当敢若用投资有风险来交代。